1分钟教会你空调所有故障点。压缩机不启动，更换电容；如果还不行，检查机键数是不是烧焦。如果风机有电不启动，更换风机电容；如果夏天制冷挺好，冬天不制热，直接更换自动阀。如果内机出风量正常，而且不太凉，直接清洗外机。如果我们按遥控能响就是不工作，或者到达温度还不停，直接更换室内温度传感器。如果定频空调外机不挂霜，直接更换内机的管温。如果通电没反应，更换我们主板的保险。1分钟教会你空调所有故障维修方法。如果我们一插就跳闸，可以把原来的插座拔掉，然后换一个插座。如果它还跳的话，就是空调漏电；如果换了以后不跳了，那就是原来插座有问题。如果我们一按遥控就跳闸，我们可以把外机的连接线给剪了，如果还跳，那么就是内外机连接线漏电；如果不跳了，就是外机漏电。如果空调一下雨就跳闸，可以直接把内外机连接线有接头的地方换成整根就没事了。如果我们出风口前端滴水，一般就是我们的接水条堵了；如果我们接水条后端漏水，一般就是我们空调上边的上接水条堵了；如果我们空调背部漏水，一般都是我们空调背部的接水条堵了。如果我们空调外机噪音大，首先看风叶有没有缺失，有没有裂口，这样的话一般是噪音大，它会有抖动。如果我们压缩机噪音大，一般是底部的胶圈减震垫老化了。1分钟教会你变频空调所有故障排查思路。如果我们用遥控器打开空调，空调没反应，第一个先排查是否遥控器的问题。用手机打开我们的照相，如果有闪灯就是遥控器没问题，如果没有闪灯直接更换遥控器。如果遥控器没问题，直接更换显示面板。如果内外机都工作，而且负压也够，就是不升频，直接更换内机外机的温度传感器。如果我们一开机呢显示通讯故障，那就直接把内外机连接线给换了。如果换了还显示，就是外机主板的事儿。如果我们工作一段时间就出现压缩机热保护，检查外机是不是脏，如果不脏的话，就是风机转得慢，直接更换风机。一条视频教会你空调跳闸的各种原因。第一个是一插就跳，第二个是遥控器一开就跳，第三是一下雨就跳，第四不定时什么时候跳。第一个咱们一插插座它就跳，这个时候好多不是空调的事儿，我们可以换一个插板线。如果换一个插板线不跳了，那就是咱们上线的问题；如果还跳的，就是我们内外机它有漏电的地方。第二个，我们用遥控器一开它就跳闸，就是我们内机向外机送电的时候它就跳闸了。这种情况一般是我们内外机连接线还有我们压缩机它漏电的几率比较大。第三，平时没事一下雨呢它就跳闸，这个时候多数发生在我们内外机连接线它有接口的地方，或者是我们外机呢风盖没封，这种时候也容易跳闸。第四，就是我们不定时跳，有时开着没事有时就跳了，这种情况多出现在咱们老楼，或是我们电源线的比较细，发热的时候容易跳。而且呢，我们空开漏保发热的时候也容易跳，就是接的比较低。再一个就是说，在我们压缩机高频的时候容易跳，这个时候直接把压缩机给它换了。这是咱们定频空调的外机啊，咱们上过这个大的圆柱，它是压缩机的电容，它坏了以后压缩机咣不工作。这个小方块它是咱们风机的电容，它坏了以后风机不工作，或者是转得慢。这个是咱们外机的自动阀，它起到一个转换的作用。当咱们制冷的时候它不工作，当制热的时候它就导通了，导通以后咱们符的流向就反了，内机制热，外机制冷。这个黑黑的大的它是咱们的压缩机，它就是咱们人的心脏，压着咱们符整机在流动。这个小的还是气液分离器，最后进到咱们压缩机里的是液是气，全部得变成气才进去的。这是咱们的风叶，它这样转的就会把后边的空气吸进来，最后吹走，给咱们的外机冷凝机散热。而风机的转动是靠咱们后边电机在驱动，没有电机的话它也不会动，所以的电机呢在驱动风叶。这个整体的大的它叫冷凝器，当咱们压缩机刚喷出来的符首先到这里边了，通过风机散热呢到下边越来越凉，最后流进咱们的室内机才能制冷的。师傅，那个空调不制冷是不是缺氟造成的？空调缺氟肯定会不制冷，但是不制冷不一定都是缺氟。我们首先发现空调不制冷的时候，看压缩机是否工作。如果要是没有工作的话，那就是内机和外机中间的连接线或者控制系统有问题。如果要是压缩机在工作，而且呢效果不好，首先看我们外机是否脏。如果要是外机脏的话，直接清洗；要是外机也不脏，看我们两个管，如果要是细管结霜了，那么就缺氟了。在找到漏点以后，把漏点补好，然后再加氟，不然的话加上还得漏。如果发现呢粗管细管都结霜，这种效果不好，一般就是内机太脏了，就需要把内机清洗。内机过滤网脏、蒸发器脏，还有我们的风手脏，都会影响散热。那么这样呢，喷出来的就不是完全很大的风，那么屋里环境的温度就降不下来。还有一个，要是内外机连接管憋了，效果也不好，同样的外机也会结霜。一旦不冷的时候，先不要加氟，找原因。咱们变频空调坏了，想要自己维修，这些技巧一定要知道。咱们格力空调出现异议，一般就是高压保护，首先监测制冷剂压力是不是高，如果高的话，适当放点或者把背部洗一下就可以了。如果不高，那就是主板坏了。出现1、2，一般是防冻结保护。我们监测室内机管温组织是不是漂移，如果不漂移的话，那就是内机主板坏了。出现1、3，一般就是低压保护。首先测负压，看负压是否低，如果发现低的话，首先排除我们电子不上阀堵塞，好细阀门没有开到位。如果堵塞或者没有开到位的，会出现低压。还有一个，要是大空调的话，这是低压开关，如果要是它坏了以后，也会出现低压保护。这是高压开关，如果它坏了以后，也会出现高压保护。如果都没有问题，你就找漏点，找到漏点以后加上火就没事了。出现1、4是高温保护，压缩机排气有一个保护器，它在监测压缩机排气温度。如果监测到压缩机的排气温度过高，它会出现1、4。首先找到压缩机排气温度高的原因，外机是否脏，电压是否低，或者
环境是不是散热不好，都会引起我们压缩机排气保护。如果都没事的话，见得它的组织是不是漂移了？如果漂移的话，直接更换就可以了。出现异物，一般是压缩机不留保护和风机驱动故障，这种情况一般是主板坏了，直接更换主板就可以了。出现异溜是最常见的一种故障，一般内外机电机线坏了也会出现异溜。外机通讯故障也会出现异溜，一般把内外机电线换了就没事了。如果换了以后还会出现故障，直接更换外机主板。修了10年的空调，99%的师傅遇到这个问题都会误判。当我们加固的时候，一看呢，负压也够了，但是效果就是不好。一测电流呢，电流达不到。像这个电流它能达到3.6，正常咱们1匹的空调打高频的时候能达到5个流。这个时候就该找为什么不升频。这种原因，首先内机温度传感器出现漂移以后，它会不升频。我们外机温度传感器它是漂移以后也会不升频，需要挨个测量，哪个有问题就换就可以了。第二个，如果我们负压也够，而且呢电流也够，它就是效果不好。这个时候好多是由我们安装，包括仪机里边进空气的。因为410的制冷剂，它一旦混入空气以后，不但是效果不好，而且呢它会形成很多负载的，所以说我们必须要抽空。要是发现这种情况，把氟全部放了，重新抽空换新的氟。正品氟要是冒泡的就不行了，一般效果就好。咱们空调爆炸一般分为2种，一种是物理爆炸，一种是化学爆炸。物理爆炸一般就是说，我们安装完空调以后，咱们细管它是高压向外排的，而我们粗管的往里吸的。当我们把高压管关死，而细管呢没有完全关死，它会一直往里吸。当达到它的极限值的时候，会形成爆炸。像这种情况，一般是空调老化或者是压缩机质量不太好的，达到它极限以后，它就会爆炸。那我们化学爆炸呢，又分为2种，R32的它的浓度超过14%，遇到明火的它也会爆炸。那我们 R290的。它的浓度超过3%，遇到明火的它也会爆炸。所以呢，我们要是在密闭的空间的时候，一定确保不会泄漏。那么我们化学爆炸还有第2种情况，就是说，当我们安装师傅或者维修师傅安装好以后，如果没有排空，就是说里边有空气没有抽空，空气里边有氧气。那我们都知道机油和氧气它2个不能混合在一块儿。由于我们大气里呢有氧气，而我们压缩机里它的也有机油，就是平时说的冷冻液。一旦我们机油和我们的氧气混合到一块儿，形成可燃气体，那么呢它就会引起爆炸。所以呢，我们一定在操作的时候按规范操作，这样呢会更安全。这个维修方法，空调厂家都不会告诉你。空调不制冷了，99%一般都不是氟的事儿，一般它最容易坏的就是我们的空调电容。而我们电容坏呢，有 N 多种原因，咱们电压或高或低，环境温度过高，电容本身质量差，包括我们压缩机过载，你比如说系统堵了，它也会坏。那我们频繁启动的，它也会坏。那我们现在好多都是变频的了，像这台海信的，我们看看内部结构。海信空调是我们国内97年生产的第1台变频空调，后来其他厂家也跟风生产了好多变频空调。海信空调由于年限长，在变频技术这方面做得非常到位。高温条件下是考验一台空调制冷效果的最佳条件。普通空调在高温条件下制冷效果不好，而且还费电，而海信空调呢，高温条件下制冷效果正常，还省电。所以说海信空调在变频技术省电这方面做得非常到位。所以说天这么热，最好买一台海信空调。咱们变频空调虽然它省电了，但是我们平时的使用的时候也要保养。你比如说内机不洗的话，会风量小，制冷效果差；外机不洗的话，导致咱们下半部呢不能完全液化，这样的挥发、制冷、制热也都不好。所以我们在用空调的时候，一个是保养，第2个经常清洗内外机，对我们生活一个是省电，而且效果还会好。您家空调是不是每年都加氟呀？而且加完氟以后，第2年还得加，制冷效果也好不到哪去。这种情况好多都是因为这儿。这是我们内外机连接管的接头。要是这儿没有封好的话，或者喇叭口偏移的话，它也会漏。那么我们在加氟的时候，最好先找到漏点，不然它加的话还得漏。而我们好多时候并不是氟引起的，我们外机脏了，散热不好，内机呢相对来说制冷也不好。而我们平时要是说移过机，那么我们把管摘了，要是在回装的时候没有抽空，一旦制冷机里边有空气，效果肯定会不好。所以说有时并不是说我们制冷机没有了效果不好，但是实际在维修的当中，好多都会知道不冷了就加氟，其实有很多是不是加氟的事儿。所以需要加氟的得查漏点，如果不需要加氟的得找不制冷的原因。您家空调维修师傅修了好几次，但是还是坏，这种原因一般都在这儿。好多师傅到那儿以后一测试氟不够，结果呢加上氟还不行，后来呢给咱们压缩机用冷水浇一下，或者用喷壶捂一下，其实就是给我们压缩机物理降温。当你发现我们压缩机热量高的时候，物理降温是暂时的，但是你得找到为什么它会高温。这种情况有 N 多种原因，一个是电压低，本来我们正常220，如果发现到190或者190以下，这种情况呢压缩机就出现高温，特别是定频的这种现象比较多。而我们外机要是脏的话，由于外机脏不能把热量散走，到底下不能冷凝成液态，到内机呢不能完全挥发制冷。那么留意我们气液分离器的，相对来说它也会温度高。这样的话，压缩机本身吸进去的应该是5到15度的气态，温度高了以后，相对来说压力也高，所以它就会高温。还有一种情况，当我们风机转得慢，也是一样的，不足以散热，这样的话它也会高温。所以在我们维修之前，不能单单的给压缩机降温，要找到根源，这样呢才能解决问题。只要你学会空调的制冷原理，那么你修空调就很简单了。咱们今天给大家讲一下空调的制冷原理。这是咱们的压缩机，这是气液分离器。压缩机呢，从气液分离器的下部吸入低温低压气态制冷剂，
然后经过压缩，从上部喷出来是高温高压80度的气态制冷剂，到达我们的四通阀上部，然后从右边的顶管流进我们外机的冷凝器。冷凝器上部是80-90度，那么由于风机它在转，从后边进的是自然的空气，吹出来就是热风，把它的热量给吹走了。到下部呢，它就冷凝成低温高压的液态。流进液态以后，从下边的顶管从这儿流进我们的节流阀，有的是电子膨胀阀，有的是双向节流阀，还有的是毛细管，最后流进我们的细管，最后流到室内。到室内以后，1方比2，由于体积更大，它会吸热，这会儿摸我们的蒸发机就是凉凉的。正常情况下，它是5到15度。那我们空间的温度一般在制冷的时候30度左右或者30度。所以呢，从上头吸风，从下头出风，那么吹的就是冷风。循环一圈以后，经过咱们粗管又回来，这是咱们粗管啊。回来以后又到我们的四通阀左侧，咱们又通过中间这根管流进我们的气液分离器，最后又被我们压缩机吸入。这样的周而复始的循环，咱们就是外机制冷的时候吹热风，内机制冷的时候吹冷风，这就是制冷。咱们空调出现保护故障，1分钟教你怎么解决。咱们压缩机过热保护的各种原因，一般咱们维修工在发现压缩机高温的时候呢，都是给压缩机上面倒几瓶水，这样的话温度就降下来了，但是没有解决根本的问题啊。在测量的时候，我们首先判定电压是否过高或者过低，然后外机是否太脏，或者咱们负压是不是太高，然后排查完问题以后才能解决根本问题的。所以我们夏天在天热的时候最能考验咱们空调品质的，尤其是空调过热保护。而我们普通空调在夏天最热的时候呢，最容易出现过热保护。而海星空调呢，不但是夏天最热的时候还能正常制冷，效果还非常好。而海星空调在咱们变频技术这方面做得非常到位，不但是省电，而且返修率还非常低。所以说啊，天这么热，最好买一台海星空调。所以我们在维修空调过热保护的时候，一定要找到过热保护的原因。要是直接给咱们压缩机降温的，只是暂时没事，过一段时间还得保护。咱们空调突然不制冷了，90%都是外机的小部件，把它换了就可以了。首先第一步，咱们拔掉电源，然后找到外机，把上盖打开，就能看见它了。这是外机的启动电容。咱们首先啊，用一把尖头钳子把2个插片连一下，这样的是放电。随后咱们得找到给它同型号了，这35微阀的，咱们这个呢也是35微阀的。然后这一端是2个插片的，有单独的一根线，然后也插到单独的这根下面。然后这个上面有3根线，是4个插片的，单独插到4个插片的。不要插错啊！一旦插错的话，压缩机就不转了，而且有的风机也不转。这段是输入端，这段是咱们压缩机的启动电容端。那我们插好以后呢，可以开机试一下。如果压缩机转了，一归位就没事了；如果不转的话，就是我们压缩机坏了。只要你想学空调，首先学会空调运行的4大路，以后设计空调就简单多了。今天咱们讲4大路之间的辅路，咱们先讲制冷。咱们压缩机工作的时候呢，首先从气液分离器底部吸进低温低压的气态，经过压缩，压缩成高温高压的气态，然后从上部出来以后，从下边弯了一下，为了减震，到达我们四通阀上部，这会儿它的温度是82度左右。在制冷的时候，我们面对四通阀，电磁线圈在人的这边，它通过右边这根管流进入我们外机的冷凝器，这是外机的冷凝器。到达冷凝器上部的时候，它是70-80度的高温。那么风机在工作，从后边把自然的空气吸走，穿过我们冷凝器把热量带走，这样的话外界吹的就是热风。那么再往下，它在降温。那么压力不变，降温的时候，到下部它会冷凝成液态，通过咱们液态再往下，它会到我们的节流阀，有的是毛细管，有的是电子膨胀阀，通过节流阀再往下到我们细管流进室内。到室内以后，这是我们的蒸发器，它就会液态转为气态，它就是一个吸热的过程。那么我们上部风从上部进来，下部吹走，这样的话，咱们从内机吹的就是冷风。转一圈回来以后，进入粗管，又回到我们外机3通阀，通过3通阀又流到我们的4通阀左侧，面对4通阀啊，这是左侧。由于小滑车呢，它是在这边的，所以通过左侧又流进我们4通阀最中间这根管，到我们气液分离器。所以呢，这会儿它的温度是5到15度。那么又一次被我们压缩机吸入，就这样循环不断，会形成制冷。我们在修空调的时候啊，一个是通过内外机脏与不脏和咱们负压高低判断故障点，另外呢还可以通过测试电流来判断故障点。咱们空调匹数不一样，它的电流也不一样。那么根据外界的环境符合多少，都会影响它的电流。环境温度传感器在实时监测外界的温度，在我们监测外界温度高的时候呢，它才会升频的。正常情况下，我们制冷剂它冬天和夏天它的蒸发温度不一样，所以说夏天的时候制冷相对来说它用的电流稍微高一点，而冬天制热的时候它用电流稍微低。而我们外机冷凝器脏的时候呢，它也会电流高。由于外机脏，那么到下部呢，它不能完全散热，不会完全凝化成液态，流进内机以后，它不会完全的液态转气态，所以呢，到内机出的温度就会高，回流到我们粗管进到我们气液分离器。它现在一个是压力高，一个是温度高，那么压缩机呢吸进来的压力也高，气温也高，那么相对来说它就会使劲拉电流，这样的话时间长了，压缩机就会过热保护，这是一种情况。怎么卡？我们在工作的时候卡住咱们零线，根据我们正常值，要是说偏高了，就找偏高的原因；要是说偏低了，一个是伏不够，一个是内机太脏，它同样就会低。所以呢，我们在维修的时候啊，一个是通过负压，一个是通过卡电流，这样的判断故障最为准确。咱们以30度为例，你把这3种制冷剂它的参数、待机压力、运行压力
排气压力说一下。22的这个制冷剂啊，咱这个待机压力啊是9个压力，然后运行压力啊是4.5个压力，排气压力啊是17个压力。然后410的这个制冷剂啊，待机压力啊是16个压力，然后运行压力啊是8个压力，排气压力啊是27个压力。咱这个 R32的制冷剂啊，待机压力啊是18个压力，然后这个运行压力也是8.17个压力，排气压力啊大概是28个压力。它3个能不能互换？不能互换。不能互换的原因，一个是压缩机的压缩比不一样，再一个它的冷冻液不一样。对，是的。我们平时维修的时候，不管哪种制冷剂，都得想法把空气抽完了。对，这2个必须抽空。这个啊，一旦是不抽空的话，排空也可以。总而言之，都得把里边的空气赶出。是的，老师，是吧？你一旦没有把空气排出去，一个是影响制冷效果，再一个空气太多或者比较长的话，空气里边有氧气，还会有爆炸的风险，是吧？对，所以我们在工的时候一定要规范操作。空调有问题不用找人修，一招教你起死回生。如果压缩机工作正常，风机不转，直接更换这个小方块，打开空调没反应，或者是一直工作不停，直接更换内机温度传感器。如果我们是风机转，压缩机不工作，直接更换压缩机电容。如果我们夏天制冷正常，冬天不制热，直接更换四通管。如果我们打开内机正常，外机整体都不工作，直接更换连接线。如果工作的时候外机哒哒哒哒哒哒来回响，就是风液不平衡，更换风液或者风机。如果我发现细管结霜，缺少制冷剂，查完漏点以后加氟就可以了。如果发现粗管细管都结霜或者结冰，是内风机排风不畅。你给我说一下它的制冷过程。压缩机通过咱这个气液分离器这个下部进入低温低压的那个气态，通过压缩机压缩形成高温高压的气态，流向我们这个四通管最右侧这个管儿。对，然后再进入我们冷凝器，外界冷凝器，通过这个风机散热到下部形成液态，再流向我们这个节流阀，进入我们高压管，高压管，然后到内机，流向内机，通过内机吸热，挥发成气态了。内机挥发成气态吸热，然后上面进风，下面吹出凉风，对，就是凉风，再通过粗管回来。下一步呢？下一步粗管进来以后是3通阀，然后到3通阀，再到4通阀，对，到4通阀最左侧，然后通过中间的一个管，通过这个管，对，下边中间的一个管，流进我们气液分离器。所以正管4通阀上端和右端制冷的时候它是热的，左边这2个是凉的，最后不断的循环进按钮，内机吹冷风，外机吹热风，对吧？咱们家里空调不制冷啊，先别急着找人修，我叫你自己在家判断是不是咱们空调坏了。咱们首先看压缩机是否启动，如果压缩机不启动的，那就是控制系统，那就找人给修改。如果压缩机启动不制冷，那我们可以看铜管它表现，可以知道是哪儿的问题。那我们正常的情况下啊，粗管细管它都是冰凉的，而且有漏注。如果我们不正常了，比如说缺氟了，那么我们细管呢它会冰凉，粗管是常温，或者呢细管有结霜，这种情况就是缺氟了。如果要是说发现粗管细管都有霜，而且呢还非常凉，这种情况就是我们内机风机转得非常慢，或者是呢我们网片了各种情况堵了，导致咱们内机散热不好。如果发现我们细管粗管都是常温的，这种情况要不就是压缩机没有工作，要不就是一点制冷剂没有了。在查到一点制冷剂没有的时候，不要盲目的加氟，先找到漏点，查完以后抽空再加氟，这样会更好。咱们空调舒服，第一步先打开内外机试机制冷没问题以后，粗管细管都凉了，然后打开高压。粗管啊制冷的时候它是低压，细管在制冷的时候它是高压，然后用我们5毫米的内六角扳手把高压关了，然后关紧，关紧又看表30秒，30秒以后就把内机和咱们连接管里边的制冷剂都收到咱们外机了。等时间到了以后，我们把粗管一关就可以。现在时间到，上下都关死，避免漏。随后我们关掉电源，用咱摆风完全闭合以后，拔掉电源就可以了。今天咱们教大家怎么更换万用主板，这是咱们通用板啊，这是咱们的共用零线，这是咱们内风机3个，一个火线，一个零线，一个电容，然后这是火线输入，这是压缩机输出，剩下的这是电辅热，这是咱们的外风机4通阀。咱们分别和内机一个插线端子接上以后，一插电就可以用了。这是咱们内机的一个管温，一个环温，换的时候没用，新主板上有。这是咱们霍尔，新主板它没有霍尔传感器，咱们显示面板换完了以后都是换新的了。这个是原来的风摆电机，风摆电机原来的和新的它照样可以用。这是主电源输入，这个拔的时候啊，它这有这个插片，一按的话它就自然松了，就拔掉了。这是压缩机输出，这是我们电辅热，这是外机零线的输出和咱们主电源输出。这个是4通阀，4通阀写着啊4V，是咱们外风机，写着 OFAN。另外这3根线，这是咱们内风机的火线输入，红色的是电容，这是咱们的零线。这个怎么找到的啊？通过咱们主板背部跑板也能找到，测这3个之间的组织也能找到。那么在安装的时候，是咱们变压器输入和输出都插上，然后显示面板。另外呢，这一个是管温，一个环温。先找到主电源的零线，插在零线端子，这写这个零线。然后这是主电源的火线，火线这儿写这个 L 火线，插在火线上。这是主电源零线火线插上啊。这个向外机输出的，这个是压缩机，上面表示的是 COMP 压缩机输出。
这个是共用零线，插这就可以了。另外这两个外风机刚才说了 OFAN，这写了一个外风机，这一个是四通管，写着4V， 剩下这个是电辐射。电辐射呢，我们需要接2根线，这个不分正负，一根插在电辐射，另一根插在零线上就可以了，咱们就不带插了。剩下的这3根这儿写着呢，你看到没有？这儿写了一个零线，中间这儿写了一个内风机火线，这是一个电容，就是说白色的它是电容，黑色的是火线，红色的它是零线，直接和我们原来的风机对上就可以了。红色的这个是电容，给大家演示的啊。中间呢是火线，这个火线是黄色的，这个是零线，零线是蓝色的，给大家演示的啊，不漏电就可以了。我们在正儿八经给客户安装的时候，得绝对不漏电，包扎好。最后回装的时候，这个管温得插进去，如果插的时候孔大，管温小的话，可以用一个铜片挤一下，让它充分和铜片接触。这一个管温插在这儿就可以了。最后我们把风摆蓝色的这个是零线，我们这儿呢有6个插针，上面写了一个加号，这边是正极，边上的一个是负极，我们把它反过来靠下侧插到6个插针就可以了。现在我们插电试试啊，打开自动模式啊，风机转了，内风机也转了，压缩机也转了啊，更换完成。在修空调的时候，感觉室内不凉，那么就该加氟了。结果一加氟呢，而且压力还不升，这种情况一般就是电动唱环卡了。那么我们电动唱环坏了啊，一个是线圈坏了，一个是阀芯坏了。那我们线圈坏了以后怎么检测呢？我们拿我们的外用表掰到组织档，给你书上电动唱环怎么测量好坏。一般我们测试一角和其他角都是45到50之间，如果有一个组织太大或太小，那它就坏了。那我们2、3、4、5之间随便相测都是90左右，那么这样就是正常的。如果偏差太大，就是线圈坏了。那么我们除了线圈坏了，阀芯它也是最容易坏的。如果我们发现阀芯坏了以后呢，一个是通过震动看能不能归位，一个呢是我们用磁铁倒着这样，能通过外界的力量让它倒回来，把阀芯开大一点。如果可以的话，把磁铁开大以后放到一边，然后把这个阀芯呢不要再往上套了，不能这样套了，别到一边，然后用胶带粘到一块，只是开到最大程度，在低频的时候它就不会响了。这是我们可以临时解决，最好把它换了。还有一种情况，我们就是直接把它更换，换了以后就能彻底解决了。1分钟教会你5匹外机怎么维修。如果风机转，压缩机不转，首先测量交流接收器上端和下端有没有220，如果有220不转，直接更换交流接收器；如果没有220，更换咱们主板的继电器。如果我们一个风机转，一个风机不转，根据这根线直接找到管这个风机的电容换了就可以了。如果上下2个风机都不转，直接更换风机的继电器。如果我们内外机都不工作，测量有没有电源，如果有电源不工作的话，看这个 S 线有没有跳频。如果我们有跳频不工作，一般就是外机坏；如果要是说没有跳频，一般就是内机不好。这是一个5匹定频的外机，给大家讲一下啊，每个部件的功能。这是一个外机供电的，这是主电源线，进来以后 RST 这个3个380的，那么这是个零线。那我们内外机连接线的是靠一个火线一个零线，然后一个信号传递线，从内机通一个信号线来通过这个主板控制外机的压缩机、风机和四通环。那么我们这是个交流接收器，当我们调制制冷的时候，通过这个信号线告诉主板，然后主板呢会给这2根蓝线充电。这2根蓝线一个是 L 一个是 N， 上边到这儿，下边是 N 到这儿。那么上下通电以后呢，交流接收器用吸合产生磁场，那我们压缩机就工作了。那么这是风机，这是2个风机的电容线，这个一个继电器控制这2个风机，充电以后咱们风机就开始工作了。这是咱们制冷制热切换的四通环，这根线呢在这儿由这个继电器控制它。那我们制冷的时候，咱们压缩机从这儿是吸进去低温低压的制冷机气台，通过压缩以后压缩成高温高压的气台，通过这根管压到四通环的上端。在这儿有一个高压开关，一旦它超过26个压就会报警，我们外机呢压缩机就工作了。通过我们四通环右侧这根管到我们外机这个接头，在制冷的情况下它是高压，那么制热的时候它就是低压了，所以冬天加火口就就是它。到我们外机以后，它分成10个分支，分别到我们外机的冷凝器。那么通过散热以后，通过几个小管，2个连蒙头，你看这一组、2组，最后汇聚到一块儿，在我们冷凝器下部又绕了一圈回来，到我们的毛细管节流降压流到内机，这样我们内机吹出温。那我们转一圈回来以后，通过粗管回来以后到我们四通环的左侧，然后又回到中间这根管，流进我们的气液分离器，最后到压力机，又一次制冷开始。那我们外机同时还有3个传感器，这是外机环境监测，它在实时监测我们外机的环境温度，这是咱们排气风的传感器，一旦排出的温度过高，它会报警，压缩机就停了，就会出相应的工作代码。那我们在我们冷凝器下部还有一个监测冷凝器温度传感器，它在化霜的时候起到化霜的作用。今天教你们空调一机，跟你书上的步骤一步一步来。空调拆机先收服，先打开制冷，打开外机。所需的工具啊，2个扳手一会儿看你们怎么用，一个螺丝刀，一个内六角。首先我们把细管关了它，关了以后用30秒，现在是8秒，
听响声是不是响的比较轻了，是吧？好，时间到啊，ตู้旁边再关了。好，去室内机把电关了呢。解这个管的时候啊，小管的话可以直接这样拧，你们也看着啊，小管这样拧，拧不大。粗管的话，你得用一个扳手卡住它，不让它动。要不硬拧的话，容易把它拧瘪了。啊，封盖打开，然后把这个口封上，这个口也封上，对面进回尘。这个线啊，一般棕色的它是火线，黑色的它是 S， 蓝色的它是零线。要是说客户换过线或者中间接过线，就得拍一下，别到时候接错了。拆完了以后把盖封上，封上以后啊，把万机抬走。咱们3匹空调坏了怎么修？一条教给你。如果我们插上电以后，空调没反应，应该怎么维修？首先测试这2个输入端有没有220，如果没有220，往上找电源；如果有220呢，这2根线是供我们主板的，测试这2端有没有导通，是我们保险。如果没有的话，把保险换了。如果保险炸了或者发黑了，你换上还得炸，那得找到后级哪儿短路了，换了就可以了。如果我们保险导通，那么后级呢找我们变压器，是我们变压器的输入。如果有输入220，那么输出呢13组，2个12伏，一个8.8伏，在这儿呢，这2个是12伏，这个是8.8伏。如果有输入220，没有输出12伏或者8.8伏，那么就是变压器坏了，直接更换变压器。变压器变成2个12伏，一个8.8伏以后，通过3个电容，还有12个二极管变成直流，通过2个7812，一个7805，后期呢输出2个12伏，一个5伏。如果我们7805有输入没输出，直接更换7805。如果我们12伏呢有输入12.5，没有输出12伏，直接更换我们的3段变压管。那么这2个线盘呢是直接给我们显示面板通电的。如果我们检测这儿有一个 GND， 这儿有个5伏，如果有5伏有 GND， 那么显示面板不通电的，那就是显示面板坏了，直接更换就可以了。如果我们显示面板有显示，插上电以后内风机不工作，首先监测我们这是个公用地线和这个高中低之间有没有220。如果没有220的话，那么就是主板没有给它导通，那就是计电机坏了，就是主板坏了。如果我们测试这个风机的零线和高中低有220电压，那么风机要不转的话，我们跟这儿看。测试电容，它上面是4.5，这就是相放电啊，看它有没有4.5违法。如果容量不够的话，风机也不会转，那么直接更换电容就可以了。如果我们220电压也有，电容容量也够，而且风机还不转的话，那你就直接更换风机就可以了。我们下期去外机，直接给大家讲解各种维修方法。这是咱们3匹空调的外机，咱们把每个部件给大家讲解一下，以后坏了以后怎么修。这2个线是我们内外机同时通电以后并联220到我们交流就是一上端，没有通电的时候它上下不通，上下通了以后通过2个电容来驱动我们压缩机。那么压缩机不转的时候，首先我们监测这上下2端是不是导通。如果上下导通有220，压缩机不工作，看这2个电容它是否损坏。这2个是2个35的，同时并联到一块儿，够我们70违法的。这样的话，压缩机才可以工作。有任何一个坏的话，压缩机起不来。如果2个电容没有坏，上下也导通，把这个盖打开，看它中间是不是烧焦了。要是说接触不好的话，压缩机就不会启动。如果都没事，那就是压缩机坏了。如果我们测量上下不导通，而且这儿有220，那就是交流计时器坏了，直接更换交流计时器。那反过来说，如果这儿没有220，那么我们内外机它有一根线单门控制压缩机的，就是线断了，或者主板呢没有向外通电。这是咱们的风机，如果发现它转得慢的时候，测量这个电容是不是容量不够了。如果容量不够，会导致风机转得慢，那么随后呢就是压缩机过热保护，内机又感觉不良了。如果发现不转了，用手划一下，感觉转得比较轻松，相对来说并不是绝对的啊。兴许是电机没坏，如果发现转的沉而且腻或者有噪音，那你就直接更换我们的外风机。我们细管结霜是缺佛或者阀门没有开到位，一加佛就好了。我们一加佛，自然管就变了。我们粗管结霜是内机排风不畅或者管憋，清洗内机自然就化了。粗管细管都结霜，就是内机完全不排风或者风机不转，需要把进风口排风口完全能敞亮，或者风机不胀的话，更换风机就可以了。咱们以这个奥德斯特为例啊，如果在家呢风机转，压缩机不转，那就是该换电容了。或电容怎么换呢？咱们给大家现场演示一遍啊。这个呢就是咱们所谓的电容。等换之前呢，先把空调电源拔掉，拔掉以后，把这个上顶盖打开。随后呢，在这儿呢，这就是电容，咱们把这个换掉。这个电容呢，上面一个是2叉，一个4叉的。如果您要是不知道线头怎么接的，我教给大家啊。你看，拔一个，你看这个上面啊也是2叉了，是不是2个叉了？2个叉的拔掉，还插到2个叉上面啊，4个叉的拔掉，还插在4个叉上面。随后呢，咱们下来试机，如果空调转了就没事了，如果不转的话，有可能就是压缩机或者其他线路。这会儿呢，把这个旧的拆掉，把这个归位就可以了。空调漏水了，救命啊！怎么办呀？快来快来！哎，你怕什么呢？这个不用着急。一般这种情况啊，你平时一个人在家自己就解决了。咱们这会儿呢，咱们用手伸到墙外，拿到咱们这个排水管。一般这种情况啊，都是咱们空调啊排水孔堵了。这会儿呢，有一个很好的解决办法，就是呢，咱们用嘴对着那个孔来回一吹一吸，一吹一吸，里边呢脏东西呢它就吹开了。随后呢，咱们把这个脏东西吹开以后，往外一倒，它就没事了。
没事，不用大惊小怪的。美的空调变频版，现在咱们播一下怎么拨码。首先得确认您原来的那个外机那个主板是直流风机还是交流风机。如果要是说在风机的插线端子旁边有电容的话，它就是交流风机。如果要是说你那个板子原来接线端子旁边没有电容，它就是直流风机。今天就以这个交流风机为例，这上面这两个是插电抗的，下边这4根线是接公用端的，这个黑色的是 S， 蓝色的接 N， 红色的接 L， 另外这个是 D 线。然后这个接线端子呢是插外风机的，然后这个红色的端口这是电子膨胀阀。目前这个插的是温度传感器，分别是室外温度传感器、排气温度传感器、吸气温度传感器。咱们接的时候哪个颜色对哪个颜色就可以了。然后这是拨码。另外这3个端子和这3个端子，因为咱们分2个型号，如果您原来的那个插线孔是铁片的，直接对上颜色就可以了。这旁边都有写着黑、红、蓝，对颜色插上就可以了。如果您原来那个端子是塑料插孔的话，直接插上就行。这2个都是连着线的啊，你可以看线路可以看到一块儿。下一步咱们说怎么拨码。这个蓝色的区域是 SW2 区，红色的区域是 SW1 区。首先看说明书。第一，如果你是2级、3级能效的话，直接拨0就可以了。什么是0呢？就是说这个端向下就是0，如果掰上去呢就是1，掰的时候必须掰到位啊。首先如果要是说2级、3级能效的话，就直接拨到0就可以了。然后咱们2是选择的是机型，如果要是说咱们那个空调是1匹半的，型号显示32或者35的机型，直接拨到0就可以了，目前就是0。然后3是显示咱们是用的什么佛，要是32的佛或者电抗器是 R85225L 这个电抗器的话，直接拨1。拨1就是说把这个码拨到上，但是得听到响声啊才能拨到位，如果拨不到位的话它是不会工作的。然后咱们看4是降噪功能，这个可以暂时不拨啊，它也不会影响的。如果咱们买的是正规的美的1匹或者1匹半的空调，基本上所有的压缩机型号这个表上都有，根据咱们压缩机的型号来拨码。咱们以这个 DA89M1C-30EZ 以这个为例，咱们拨一下码啊。首先看1区，1区呢是拨1，看这个1区，1的话需要拨上去，这个1就拨上去了。然后2区，2区呢也是1，目前就是1，已经拨上去了。然后咱们看3区呢，3区也是1，哎，就拨上去了啊，3区就是在上面就是1。随后看4区是0，咱们把这个4区拨下来就可以了，4区拨下来，听嘣一下就拨到位了啊。然后咱们看5区，5区的话也是0，咱们把5区拨到0就可以了，就等于说这个空调压缩机目前型号是对了。随后6区呢，咱们是风机。首先看说明，如果 ZKFN-34-10-1型号的风机呢，风机端子就是白色的，拨0就可以了。如果要是说咱们风机呢是 ZKFN-34-10-1型号的直流风机，风机的端子就是红色的，这样的拨1就可以了。咱们根据自己的空调风机的情况，把这个拨码拨到位就可以了。随后咱们启动外机就完成任务。我这样打，来我教你，这是紧的，这是倒的，会了没有？这就是专用扳手，能转动就可以把它拿掉了。对，这个也薄吗？拔掉，把这个一块拿掉，往外拿，都拿掉。对，整个都拿掉。咱们冬天加氟第2种就是把空调开成制冷，然后把室内感温用手捏住，或者用毛巾的倒上热水，把感温包住，让感温感到室内温度很高。这会儿外机它就启动了，开始加氟。这会儿咱们感到回路，就是这个粗火很冷的时候，咱们把空调关了，调成制热，
咱们看表，如果高压能达到15.6、17也行，就证明加满了；如果没有满的话，就继续加，一直加到压力值够就可以了啊。空调常见的小知识：细管结霜该加氟了，粗管结霜是内机太脏该清洗了，或者是管子中间有别的地方。细管、粗管都结霜，就是内风机不转，或者内风机压根儿就不排风，堵得太严重。要是粗管有点凉，细管呢不太凉，外机该清洗了，太脏了。要是粗管、细管都是常温，要不压缩机没转，要不一点氟没有了。要是细管、粗管都结露，属于制冷正常。咱们冰箱的档位应该怎么调？调低调高啊！今天跟这儿看，冰箱内部它写着呢，1至3档，环境温度大于30度，就是夏天的时候1至3档；35档，环境温度16度至30度，就是春秋天的时候，咱们调到3档至5档就可以了。要是冬天5至7档，环境温度小于16度，调到5至7档，就这样的啊。胀这个的时候不能用劲儿太大了，太大了胀裂了。对，慢慢转着圈，转着圈，然后再用这个头反过来，对。慢慢的，慢慢转，行，差不多了，塞一下试试。不知道。行，看吧，先对用连着脚把它接住，开气，听到响声以后打会儿，再开，对，可以了，再开，好，5号可以了，来看没有？先烤红了啊，烤红了以后再上焊脚。行，可以了，上焊脚就可以了。OK， 刚焊完以后，焊枪不能直接地板，放到空处啊，这样不会把地板给烧糊了都。对，还高点儿。行，可以。如果咱们刚换一个新电机，电机上面这50线，你知道怎么接吗？知道。来，演一下怎么接。这万用表是，我会用那个万用表。这个不会是吧？这个其实也是一样的，你看一下啊。这是两个一块。这个是关，关到这儿以后，你看啊，3个档位，按一下，这是二极管，然后这是风鸣，这就是电阻档，量一下就可以了。两根线就是夹入中间，然后量，看50线的阻值，这个是蓝棕是吧？103，行，下一个蓝黑是吧？115，然后这里边最大的就是24蓝黄是吧？那蓝黄它就是电容是吧？它就是电容，就是红色的是最快，然后是棕色的是最小，黑色的是中，看到没有？快中慢。接一下，小的是大，对，大的是小，阻值最小，转的最快，是吧？那你接一下电容试试，是咱们试的，可以注意安全，不让它连电。接的是红的是大，转的最快，按开关，行，关，用手摸啊，上面有轴，这是顺转啊，然后你把这个翻一下，这个蓝线不是接到这个头了吗？接到电容的。对，把这蓝线接到电容这一端，应该试试，就倒转了。对，刚才接的是蓝头，这会儿接黄头。对，这个行，就是倒转了，是吧？行，拔了吧，会了吧？有标识的就看这个图纸上面有标准的，啊，很简单。好了 ，OK。这个就是咱原来的美棒。它是好的时候啊，就这么长这么粗，但是通过用了几年以后，它成这样了，看到没有？像这个啊，它也是美棒，只不过是年头用的长短不一样，跟咱们的水质也有问题。在咱们好的时候，刚装上去它就是这样了，用了几年以后呢，它就变成这样了，看到没有？再说一下啊，为什么这个镁装在热水器里边？都说啊，这个镁是那个水垢的女朋友，水垢它要是有镁的话，它是紧着去找镁啊，就是说镁更容易吸引水垢，更让水垢可以浮出镁棒啊。反打打不动打不动啊。你把压表调到多少？现在压力就顶到现在了，这爆表了已经。11个了。
咱们壁挂炉有时打开以后打不着火，其实打不着火呢有多种原因，一个是风炉，一个是气炉，还有一个是电炉。今天呢，咱们只说气炉。气炉是什么？就是说，当咱们燃气没有通到咱们燃烧室的时候，你随便打不着的。首先看咱们室外那个燃气表有没有电池了，没有的话肯定是不可能通的。安完电池以后，咱们按下复位键，气呢才能流过来。随后到咱们屋里看，咱们屋里都有一个安全阀，用手把它拉开，要长时间不用或者气压小的时候，它会复位，拉出来以后气呢才会通过来。其次呢，就到咱们壁挂炉里边了，跟着看燃气比例阀。如果那两个都没问题的话，打开以后这儿没有气的话，就是燃气比例阀里边有问题。咱们下次再播电路，有一路不通的话，它都不会打火。谢谢大家。来，我教大家收伏啊。这会儿咱们收伏必须在制冷的情况下啊，制冷的情况下，这个是向外喷的，看到没有？这个是向外喷的，然后呢，这个是往里吸的。咱们把它关住，不能外喷了，然后一直吸，是不是就是把这火里边火都吸进去了？啊，知道这个道理就可以了啊。咱们把这个阀门给它关了，这个熄火结束，拧死它，两声不一样了啊。看表，到多少啊？对，到底的话它就吸干了，那就可以了。跟着看啊，收火，等它表压到底的时候，就等于说把火全部吸进去了。压缩机同时响声也不一样了。咱们随后把后阀门一关，一会儿就收了火了，先用遥控关啊，在桌子上。对，拔掉电源，具体拔电源啊，拔掉啊，不要关，关的话关着影响。最后呢，教你们拆空调。这么粗，这吸的太多了，里边都是真空了，拧开以后往里跑的气，明白吗？我把气的拧开。拆空调啊！随后呢，用手机跟这拍照。你们接的时候哪个线接哪个位置，起到这个作用就行了。会拆了没有？就这么简单啊！然后装空调抽空，我教你们怎么装怎么抽，好不好？前两期咱们说了啊，当壁挂炉打开以后，它不点火，其中有气炉、电炉和风炉。前两路咱们已经说了，今天咱们讲风炉啊。壁挂炉打开以后，首先呢，咱们主板会向咱们风机供电，供电以后里边的温丘里呢，它会受到一个负压，导致咱们风压开关它会吸合，吸合以后会给主板传递信号，这样呢它才会启动。当咱们气路发生什么问题呢？烟管你要是说外头有小鸟搭窝了堵上了，它也不会启动。当咱们风压开关它要是插到虚的时候，它也不会启动点火。再一个，当咱们管里边有东西堵塞或者小毛虫或者是有水的时候，它也不会点火。其次呢，就是咱们温丘里啊，温丘里当咱们烧坏以后变形了，它不会产生负压，它也不会点火。再一个就是咱们风机，咱们风机插的不太好，或者是风机烧坏，或者是风机不通电的时候，它也不会启动。其他不点火呢，还有 N 多种原因，下次给大家讲，谢谢。做家政这个啊，我从23就开始了，应该有25年了。只不过那会儿跟现在的家政只是家政的一部分，那时候我做的是维修，家里边水电维修，那也是家政的一部分。只不过后来工地塌了以后，到北京投奔一个亲戚，那时候就多了，才涉及到这个电器。那时候只是水电，除了水电以后，家里的土建也维修。后来涉及到这个正儿八经的家政，应该是12、13年以前，再往前也是家政，只不过没有现在全面。然后最有体会的是，因为工地塌了以后，在家里追账追来1年。1年包括打官司，还有这个人家告我，我告他们，然后1年好像审定了我。后来去北京投奔一个亲戚，他在北京是给人家的拆除，就是这个楼要建是吧？家里装修，把那拉底拉完了以后，人家开他车，有B2执照，后来就给他开。当时他就跟我说：“你别在家了，在家压一个贷款。”工地上塌了以后，后来在他那干了21天。他白天开着我的轿车去溜达，我晚上开着他的车给他拉，1分钱。就是为了换一个环境。干了20多天以后，我感觉这样老下去也不行了。后来他就是在那修空调的，结果后来就去换个环境吧。一个朋友开了这个20多天车以后，我说换个地儿吧。后来给这个朋友打电话，这个朋友把我开车拉过去。到那儿以后，他是租了一间小房，原来他媳妇儿就在那儿。后来他媳妇儿走了，我说我在你那儿住2天，家里不想待了，换个环境。后来就跟他待了几天。他说你没事就跟我干活的时候，你就跟他出去玩玩。头一天跟着他，他那天是接了5台空调拆，那时候是拆1台是100，我跟他搭个小手，然后是用了1个半小时吧，拆了5台，500块钱。我一看，500一会儿就500。当时那时候的打工应该是一天是200多块钱，不到300打工啊。那时候我就说这行能干，但是有点危险。那时候还年轻不是，应该是30稍微多点了。后来我就说这个我要干，我就干脆超过他，真的。当时想法就要想。他们就靠的是什么？去小区里贴小广告，
后来他说你要干的话就跟着我吧，但是咱啥也不会。水电我比他们都强，我本身就是干那个出身的，但是对这个修家电不会。我刚到那以后，我就从那个搜怎么换主板，怎么换件儿。人家说你刚来学这个，你比我们还要强啊！学这修换主板了，我们几年了都不会。当时反正我从小打这个性格就是。后来我就看着这个那时候没有抖音，后来就慢慢我就会换主板，我还是头一个。但是他们那个想法不一样，他们就是打工的心态，今天干完了，晚上喝个酒，聊会嗑睡了。但是我跟他们不一样，我总觉得以前领几百工人工地上干，一个人说了算，回来又跟着你们总得干点事儿。后来我就后半年吧，我认识的朋友多，我到那儿以后都比他们认识的多。他们只是自个儿村内的，我在外头包括网上认识了几个外地的，人家收入高。后来就教给修冰箱，他们光会修空调、水路。后来我认识那个人教我修冰箱，其他的家电，冰柜、机器等教的。后来我又回来又教给他们。第2年我就做了应该是当年我是到那儿是多长时间？应该是春天到的海淀，农历20过完会第2天，农历21到的海淀。我的一个朋友开车开了21天以后，应该是农历3月中旬我就到这个朋友就开始了。结果到夏天以后我开始做这个那时候我只知道有这个只不过那时候纯刚开始建。听他们在纯派单能挣钱，我说怎么派单挣钱？就是自个儿有活，你比如说今天我的时间排满了，又来了一个活人干以后你就发出去，谁在群里干完了以后挣一千给你发300%，30%。我说这家伙相当能干。那时候我的思想就还是说，这要干起来比干工地还强。最后我就做了8月那会儿个人做的，第2年我就做总部，北京汉工技术服务有限公司。后来包括其他的这个做保洁也是我那个开车的朋友，他本身就是做保洁的，跟人家洗地毯、擦窗户。过年的时候整理，他给我提到这个建议。后来我做网站的时候就全做。我当时做网站，你知道一天能挣多少钱吗？派单那时候一天挣1000，那时候一个工人干一天得挣200块钱。我光派单发出去的时候，我刚开始做的时候弄，我手艺也不行，就跟我那个朋友小舅子，他会干，他不会弄网。我头一天是挣了4400两个人，但是人家会手艺，我会弄会儿，弄了以后平分，网上一天消费是670，抛去4400的话，还挣3000多。头一天，后来我就看这个行。我做了2年，同时我又把这个从我认识的朋友，还有几个做软件公司，我就跟他们聊。第2年应该是我就做软件，做那个微车到家。但是这个启发是怎么回事啊？那有个公司叮当快修，现在倒闭了。他从群里发所有的去他们这挂靠，然后提20%。我到了以后我看了一下，我提20%，总的来说这一行还行。结果就做了这个软件，又花了20多万，包括推广，那时候还这么多。我找一个公司给我做，起步就要10万。包括推广什么的太多，我找了一个深圳的专业做软件的，他们下班以后个人开放了，我把我的想法跟他做。我这个就是说跟滴滴一样，家里比如说空调坏了，你在我这个平台上下单，然后附近谁离得最近谁先接到，平台价格什么都有。只不过那时候咱脑子简单，单是真有。后来师傅接到单以后不给提成，控制不了，运行了1年半。那是最开始是想着是有自个儿干的活，远了派出去，运行来一段时间以后自个儿倒有活，但是包括人员啦。后台呢，一个月一升级，升一次级给人家800，有的要1200，升一次要一次，那个钱倒没有多少钱。最基本的就是这个给他工人不给提成，就别人驾驭。后来我一看不行，我就不做了，立马收手。后来跟我一起做软件的，包括开发的这个平台的，都倒闭。就是说这一行是行，只不过控制这个员工收到钱以后不给提成，控制不了。包括我原来是我家。这个挺火，我在做家那会儿，我做到产品经理，打开你要是空调类的，我说维护的话，给客户给经常拉关系。后来我他卖了，卖到那，他也是控制不了，提不了成。完以后，后来就是把北京谁在我这儿注册，把公司老板到公司签合同，只对你一个人，给你活你再派，就没有直接从网上派单，就跟滴滴这一样没有了。他们先交多少钱押金，交5万或者10万押金，只要能回款到一单，你没有这个，或者说你给平台回扣提成，给实际不服。起步罚款就是5000，他没有那么大势力，后来就不干了。后来就做百度，现在也是，包括前几天一天发出去的单就好几千块钱，提30%。今天又收了一个180，一个200，还有一个60，还有2个正在外头干。这是百度会生活。同样还有2个朋友叫我做百度配的，他们也做，花了2万多块钱一个单都没有。他们刚做，我做几年了，我都7、8年了。他这个软件跟人是一样，熟了以后简单给你推，但是你也得出钱。他说他们也不会管理，都是我自个管理。后台教我怎么管理。总体来说这几年还行，只不过现在已经快50了，你不能一直在外头飘啊。为什么要回来创业？快50了，家里老爸老妈都74、5了，从16岁开始打工啊，今年46，30年也在外头飘了。
你说还能再漂吗？孩子也大了，闺女也大了。最深刻的就是我闺女说那句话啊，就是我今年从北京回来以后，是今年前半年吧，闺女今年25了，她跟我说，在我小时候印象里，爸爸就是给钱的，妈妈才是家。就是说后来我感觉爸爸也有时也在家也做饭干活，后来我才知道原来爸爸也是家。这个我听了以后，1个月我就从北京回来了。孩子在心里就认为是回家以后只有妈妈没有爸爸，花钱的时候跟你要就行了。对孩子的印象就这样，包括我那些工友，现在他们都打工的。你回家以后，好多夫妻俩在外头打工的。我最深的就是现在两口子还在那儿，他把孩子断奶以后就丢家里，两口子一直在外头。他回家以后，他奶奶姥姥带孩子，孩子不去爸妈跟前儿。后来我那个朋友在那说的又掉眼泪了，他说这是咱闺女，孩子就知道是爸妈，知道回来了，不像别人回来以后爸妈又往身上蹦又扑的，没有，真的。他叫孙志国，他媳妇儿也说着说就哭了，今年不回去。孙志国在外头，他媳妇在家了，不出去了。又来一个小的吧，一个小的一个闺女在家，在外头挣的再多也不出去了。也有一个原因，他婆婆现在病了，不病的话他也不出去了。孩子回来以后，只要是爸妈在跟前了啊，我大闺女是个明显的例子。小时候她5岁之前吧，没有上学之前，在我们身边又打又闹，可好了。自从我们把她往家里一丢，出去打工以后，回来以后，包括上学，人家就说话也慢，吃饭也慢。就好像心里没有底，在学校也上了一些课，知道爸妈没在家，就好像是孤儿一样。所以这2个孩子以后就让我媳妇儿吧就回来，在外头挣多少钱，你得在家看。那时候两口子出去，把大闺女丢家里，一直到上初中那会儿没有在我们身边。回来以后，孩子也不跟你多说话，孩子在学校学也倒行，但是一直不爱说话。从心里就感觉一种别人有爸妈都在家了，我的爸妈没在家，感觉心里空。孩子也内向，当然可以自己的孩子性格也有关系，但是还是跟打工，爸妈不在身边这个有相当大的。我老2跟老3，后来我媳妇在家，从小一直带到大，活泼，听话不听话，爱说话。老大就不行，不光是我的老大不行，几个朋友的老大，我们在那谈话以后，只要是两口子在外头打工，把孩子丢到家里以后，跟着奶奶姥姥长大的，不是性格孤僻，就是性格不太开朗，真的，要不就是极端。你爷爷奶奶姥姥对孩子再好是吧？他们那种教育方式跟爸妈的教育方式不一样。后来你一个人岁数大了，你不想在外头飘了，回家得干点事啊，所以就直接不如干培训。要说为什么回来创办学校啊？在北京这几年，反正一个人干活，就我吧，要跟他们打工来说，能顶他们4、5个挣的钱啊。但是我的消费多，但是有朋友跟我说，把孩子给你给我带回来。但是我想了，你孩子跟我，反正你管吃管住吧，给钱还是不给钱？你要是给钱的话啊，人家给你多少，你给他钱，他什么也不会，你还得照看他。你就是不给钱，人家给你干，你多久能让人家学会？你比如说夏天基本上都是空调，有个洗衣机的不干，顾不上空调。这2天前天给我表弟打电话，下了雨还在房顶上干的，今天估计又是不下5天。他做的是那个物业，冬天嘛都是暖气，你要想把这个包括家电水路都交给人家，那得多长时间是吧？平时忙的也不顾啊。你说不让他去吧，人家朋友说看我让你带孩子你也不带，让去吧，你得带多长时间？给钱也不是，不给钱也不是。后来我就干说没空。后来一个人岁数大了，你不想在外头飘了，回家得干点事啊，所以就直接不如干培训。去培训之前，我俩朋友也去这个西安、江苏、山东，这个从网上能搜到的吧，好几个学校都转了，哪儿的人都挺多，都是35以上岁数比较多，一般是2口的，他们做家电清洗维修，女的学这个家庭保洁，哪儿的人都不少。但是他们的价格我看了一下，这么高啊，一个都1万多。但是就我懂的，他们讲的这个空调知识，我一看，我说就你们这个技术还讲空调技术的，但是下面这人都不懂，但是咱也不能拆人家台，也没说什么，又赚了几个点。总体来说，他们的弊病是什么啊？地方小，你没有这么多家电。你比如说圆柱的有几种，这个挂壁的有几种，让人家学了以后，那个会了，这个不会，那个实操经验，这是他们的弊病。最弊病的是他们可能也是就不是干这个的。我听了2、3个培训机构的，他们对这个家电都不专业，但是人家讲的挺可以啊，教人家冬天家活6到8个家，你累死他，冬天没有那么大压力，根本就不会他们。所以说我不干就不干，干的话就干比他们好，没有足够的这个硬件，怎么让他们学会？再说就他们那个家电技术教人家，谁得砸锅？真事儿，因为他们不能说不懂，他们用的那个老师啊，只是从网上啊，或者是他们教了一下，没有实际经验。我在北京做的是大型的片区，那个和这个我负责这个农村这一块的，我做的这个平台，包括这个合作的这个单位，还有物业，还有几个这个医院，就给学完了以后就跟他们一说，就他们这个去对接，一个人干活1年，对他们打工最起码顶几个大工吧。再说今年我也腿疼了，我小时候摔过，就现在我就包括咱俩这坐一会儿起来我就瘸，不能在这个干那个活了，必须得干点事儿，必须得办。在年前年后就我认识的人来这学的，都知道我在北京挺可以的，有好多人给我打电话，你干这么好回去干，这也是触发一个想法。我前年我就想干，我今年这劲儿上来了，我回来有好几个朋友，包括我媳妇儿、他舅都说
在北京过完这个季节再回来吧。但是这个劲头上来了，说回来以后，就这2天啊，不敢多说，就拿去年那会儿1个月10万，2个半到3个月就能把全年的挣回来。但是去年冬天也挣钱，去年冬天我表弟接的是我的地暖清洗，一天3个人合干吧，20户，一个人能干这个4、5户吧，有的一个楼层就是2个门，干完这个就去那儿，一个人都翻着干的，最后核算账，但是人家提的多，通过这个一个公司科德物业合作，在科德物业那个 APP 里边有个软件，他们在物业里说这是咱们自己物业的维修公司，你们所有需要修暖气的跟他们说，哎，入住以后46提，1000块钱人家提40，提400，我们得600，你看他挣了1万块钱，一天挣1万多，人家提了4000就剩6、7千，一人还了2000多块钱，真不少。就我回来以后，包括他们都说呀，可不能回来，而这个想回来这个劲儿啊，都不一样。我本来每次回来以后，我去老爸那儿，回来了，你从门口走时候一直白送出去。现在回来以后，老3回来了啊，走吧。那时候说你回来以后穿清净一样，现在3天2头回家，没菜了，拿菜。老人看见儿子回来以后，跟小时候不一样，他70多了，老了。